宝藏们，曾宝仪的人生藏宝图推出宝藏限定会员制了，在这里你可以听到独家集数，包括宝藏来信、好剧、好书，还有我的旅行日记碎碎念。加入我们，未来还有更多福利在等你哦。对了，宝仪我本人还有机会跟你交流啦，而且还有很多平常我不会跟别人讲的事情，都会在这里跟你讲啦。各位里民大家好，这是万城里长办公室，我是王来，我是莲雾。这选后已经一礼拜啊，你有什么想法？我有啥物想法咯？我感觉这届这个资讯战诶，这个感觉较明显。对，我感觉是因为嘛有 TikTok 的关系吧。对。其实伫选举之前，我拢尽量无看新闻，因为阮兜有无共稳站诶人，所以伫厝里就尽量莫去讨论。选举迄当嘛无看这开票，嘛是因为家庭诶气氛安尼所以讲虽然讲我真要伊，嘛是因为伤要伊，所以会足紧张诶，就感觉讲不如最后再直接来看这个结果。其实一开始的时阵，我是感觉，我袂感觉稳调的，还是啥物，还是开出来一直是我总满意的。毋过我就是感觉袂讲甲足紧张，毋过到要选的前一礼拜，我就真正开始足紧张，因为我感觉真正是有听到足侪无共的声音出来。我会足惊，真正少年人的影响，互影响足大嘛。所以我就足惊讲，迄个第三势力的迄白色的迄会赢面足好看。我就足紧张，我就开始掠找机票，讲安尼是毋是要转去斗？对，到迄个到真正斗的迄9月几个，就是我下早开，我心情开始。毋知影就足紧张安尼，到开始开票，就是足侪迄赖的群组内底，逐个拢会伫讨论嘛。我就佮感觉足紧张，毋过其实斗出来结果，有诶人感觉民进党有输，无就是送赢面足大。我感觉这拢另外讲，毋过我感觉其实，我感觉即个结果对民进党来讲，毋是歹诶。就是因为民主安尼一直因伫为台湾安尼奋斗，安尼一直过来，我感觉其实即个结果对因马上是有真有正面的意义啊。毋过可能有诶人会感觉讲，恁即个部分做无好，迄个部分做无好，系啊。对啊，我其实嘛感觉讲，因为选举进前含了，拢有诚济咱共阮站诶人都一直讲少年人就是互洗脑啥物货。毋过我其实感觉讲，咱嘛无爱莫甲啥物混诶吼，啥物白，就甲讲伊是白痴，伊是白痴，是少年人毋捌代志。因为我感觉讲，咱中年人吼。就爱甲即个责任扛起来，因为我感觉讲，即摆即个现象，就是因为咱民主无侵华，这是事实。还有再来是即个转型正义无完全嘛，这嘛是事实。其实即摆假消息，即个资讯战，即摆是全球的问题啊。比如讲，即个欧洲的选举嘛，拢有即个。俄罗斯第舞，加上即摆欧洲的经济歹，嘛有欧洲的少年人去互俄罗斯去洗脑，开始支持即个就极其右派，也是讲去互嘛有去互 ISIS 去加入去圣战，真恐怖，对啊，系啊。
我感觉即码就是因为即、个有钱较无钱的即个差距吼愈来愈大，所以讲即个经济较弱势的人，伊可能就较甲互影响。啊，除非讲伊的即个伊本身的即个价值是足明显的，啊无一般人就爱先去烦恼即个生活食穿的问题，啊有闲才会通来思考即个国家的即个大事啊，嘿。啊，毋过我感觉有一个原因是因为逐个拢和什么蓝绿一样烂洗脑去啊，因为蓝绿一样烂即四字毋知会当时开始，是毋是按时代力量开始画的啊？就是太阳花了因开始，啊，我会感觉时代力量有影嘛袂当讲走偏去，可能有一寡因的理念已经小可无共了，因为伊想要小党出头嘛，啊，就开始有人伫看讲蓝绿一样烂。我感觉就是因为安尼，就是感觉对，因为国家就是互恁即两个大政党伫遐恶斗，伫遐要相输呀，啊害政府安尼无法度好好做代志。啊，毋过真正是共款烂吗？我感觉有足侪人拢袂去看伊，就是咱规个台湾的民主的历史，去讲即款话。对啊，系啊，我感觉有真足可惜，就是真正爱了解家己的历史，才会当好好啊去讲你的未来的。对啊，有历史才会有未来的，对啊，就是安尼啊。系啊，毋过这是就是因为咱台湾真正是做民主自由的一个国家，所以伊袂去禁止你一寡可能会危害着国家的什么一寡 App 安尼嘛，像迄 TikTok 即款的啊。因为这是做少年人伫用嘛，啊了就是一寡可能中年人啊，年岁较济，可能看迄孙仔伫用啊，还是迄这是 show video，大家拢做兴伫看啊，就感觉做趣味、做好笑啊。因为中国专门伫用即款物件，因就知影讲这资讯是免啊去共洗脑，啊免去共影响一个人的价值安尼啊。因为国民党当初就是和共产党斗走的嘛，毋是嘛？所以才得来台湾啊，咱台湾才因为安尼红啊，真正足生气的，系啊，对啊。啊，毋过我感觉讲你去禁迄个 TikTok 嘛，无啥物效，因为即马 TikTok 内底内容拢嘛伫 YouTube 含 Instagram 面顶啊。对啊，所以你把禁起来，我感觉讲你爱为根本去解决代志。对。比如讲，我有想几啊方式，我感觉讲你根本来改变即个代志，就是先改变你家己。英文一句话叫做 "Be the change you want to see in the world"。你若想要改变即个社会，就为家己先开始做起。对。我感觉其实大概用 TikTok 来就以热即个 show video 即件代志，其实安怎讲，无想要投资啊，无想要投资家己。对。因为迄短影片就亲像迄你咧食迄叫啥？我感觉用英国的一个比例，可能就是咧食 baked beans，就是伊足方便的，啊，伊就放伫罐头内底一块一块啊，迄足够饱的，啊，你要食你就是乌一点啊，摕去 microwave 30秒，安尼通食，安尼就做一顿。对。你要讲伊好食，实在是嘛无算好食啊，就甜啊，甜过去。啊，你要讲伊营养，实在是伊迄足够肥的。应该是讲这是互你食粗饱的，这无啥物营养价值啊。对，啊，毋过我感觉讲，大概敢真正有遮瘦，一定爱食白饼。对不对？我感觉咱的听众会当去，因为这是北边台湾一寡超市应该拢买，对，当去食看嘛，真正是，
下过的好，的知啊好哦，谢谢哦。对，知道我的意思啊，嘿，对，知道我的意思啊，对，真正是安尼呢。对啊，我拄则讲诶，要安怎改变家己呢？我感觉第一条就是你爱去，大家爱做伙读册，爱来读册，开始来思考。对，因为即马大家拢来这个啥注意力欠缺，无耐性来读这个就长诶文章。念你看连续剧都爱转1.5倍速安尼。毋过咱就是爱对。毋咱就是爱变过来做。咱即马就是咱摕起一本册，摕起来读，逐工读一点，还是逐工读一点啊？还是讲组织一个读册会，大家做伙读。因为前几工即个有一个作家叫做丹书鸿，伊就讲，即马就少人咧看册啊，咱就甲看册当做是一件少判决的代志来做。咱为咱开始做，慢慢啊，可能读册变做一个就很潮的事情啊，大概就开始少年人嘛，对你来开始读册啊。对。比如讲，我感觉即马阮后一年，就是阮囝即年的开始，大概可能较有读册的习惯，因为即马研究拢出来，讲即马拢咧推崇这亲子共读，就是父母牵囡仔做伙来读册。我感觉因即代开始有咧杀这件代志，慢慢啊，因即代人就看较济册。咱家己自身嘛来做一个样，互人来学，咱就是嘛是爱摕册出来开始读啊。这读册有啥物好处呢？第一，伊是一个建立家己的 taste，好好啊去过生活。讲你的手头的钱袂足欠缺的，你就爱去好好啊食好食的物件，食有营养的物件。好好啊，开时间看电影、看册，好好啊去感受你的生活，系啊，慢慢啊开始找一个兴趣去做，莫规工伫遐咧耍手机啊，对啊，就是我家己是有小可手机啊中毒，所以我现在开始我有意识讲啊，我即马已经伫遐咧耍5分钟啊，咱即马甲下落，咱先来读5分钟的册。比如讲我之前看足济看足济韩国的连续剧，我嘛会讲好，咱即马咧先定一个，先来看几个电影诶，才开始继续看安尼，慢慢用足班的方式去小可来改变家己的生活。对，想我是因为我暂时较即咧看册嘛，毋过我感觉读册会真正是对我帮助足大。就算有当时我较平淡，就无想要看这些，系啊。毋过咱逐个伫讨论的时阵，你嘛是等于甲迄个大乐看好了，因为你接触着逐个无共的想法，你搁去看的时阵，你会对这个内容有搁较深的理解安尼。像阮安怎会带阮囝去图书馆借册？有伊较细汉的时阵，我会想要互伊看 Harry Potter， 毋过伊完全无兴趣。结果今年毋知哪，伊怎兴着，就开始伫Netflix 看差不多3集的 Harry Potter 了，伊就规个爱着，爱着去图书馆借 Harry Potter 的册来看。就算讲要讲对伊来讲个受亲嘛，因为有一寡字伊个毋知嘛，毋过伊若会当着。伊毋知伊会甲我问的，甲爸爸妈妈甲阮这父母有互动，就会加深阮的亲子关系。我感觉是一件足好的代志。对。我讲拄则讲诶，遮吼第三项有一个最重要诶，就是爱大家好好趁钱。我感觉好好趁钱算是好好过生活诶其中一条。因为咱若是真正想要做大代志，拢是爱钱的。比如讲，你要推销台语文，爱钱无爱；你想要环保爱钱无爱。你想要推销啥物会拢爱钱啊？你想要培养家己的兴趣嘛爱钱，所以大家好好趁钱。你有钱，你就有即个力量会通影响别人。对。其实咱社会有足侪资源会当互你
免开大钱啊，我敢会当安尼讲。收图书馆，你若要看册，你若真正感觉啊，即个月收完啊，你着去图书馆借册。啊，你若想要学什么奇怪的物件，你会当去看迄社会大学。应该逐个县市、逐个区域拢有社会大学，啊嘛，你嘛当学客语啊、台语啊，还是学跳舞啊、学煮食啊、学什么煮济，有诶无诶，你拢会当去社会大学看，啊，拢会有足好诶介绍，互你会当去学着即项物件。你是讲空中大学对毋对？就是哦，社区大学。社区大学，歹势我讲毋对，社区大学，对。对啊。哦，就是好好对啊，好好家己的生活过好啊。对啊，系啊，对啊。过来就是我感觉上最后就是你开始家己的生活过好了，就开始来做一个好人。若是看到有人需要，有人需要帮助，你就伸手去甲小可斗相共一个，啊，大家吼广结善缘安尼。嘿，对啊，因为我感觉就算讲伊有足济。中共有足侪钱会当做足侪资讯简，啊，毋过呢，阁有一项代志会当改变的，就是真正熟悉的人，咱的这个人的感情是无法度改变的。所以你真正你去交一寡朋友，吼，大家搬烂的时阵，慢慢啊，你的大家想法嘛会改变。真的。你若是真正想要推销家己的想法，我感觉。照拄则来讲诶啦，就是好好啊过啊生活啊，读册来思考啊，好好趁钱啊，帮助逐个啊，去交一寡好人诶朋友，安尼，我感觉这是咱即摆会当做，这是一个足长期爱做诶代志，啊，毋过这是咱就是爱做啦，无法度撇免诶。因为我感觉你真正用。心意去付出，对别人关心的时阵，人会感受到。啊，所以你若想要去甲因讲一寡物件的话，伊嘛会较愿意听，对，愿意去接受，会感觉为什么即个人的想法甲咱无共安尼？对，我来甲听看觅。对，我感觉其实这就是咱朋友之间有一个，我感觉是真明显，互咱改变着的。就是是查甫诶，靠腰你靠你要直接讲遮明显，有咧听咧，伊无咧听吧？伊有咧听无？我真诶嘛，安尼我即条加掉。对，你就是逼安尼。我笑。伊毋是。唯一的一个呢，因为迄天选举了，伫阮兜开讲的时阵，后来去线摊，去别位线看的时阵，就有朋友甲我讲，其实因会改变因的想法是，因拢是迄亲人的家庭出来的，所以因讲因会改变这想法，拢是因为熟悉着咱。真的。咱一直咧讲遮，咱一直咧讲遮的这都。建构嘅代志，因就开始改变想法了。我想讲，好你家在诶，这是啥啊？一个是另外一个是亲人家庭，毋过伊讲伊进前拢无咧关心政治诶。是哦，毋过因兜是啊，因爸爸妈妈拢是伫，因兜拢亲人。对。毋过有另外一个原因是，因来去想到遮嘛，是因出国诶影响真正嘛足大。我感觉出国有其他代志，就是出国会拍破你的港湾站，因为你较注意哦，你朋友若是拢伫台湾咧生活，拢毋捌出国过，因身躯边的朋友一定拢是较伊的生活背景足相像的人，因为一定是无就是读册的朋友，无就是出社会了后的同事。而且人的生活背景都会足相像诶。对。毋过你是出国了后，因为你无法度见嘛，遐台湾人就遮侪人尔。对。你无通见，结果你会发现讲，你会熟悉着足侪无共背景诶人，逐个食无共诶头路，无共产业，无共家庭背景。其實會當熟悉着足濟本來是無可能會熟悉着的人。
不过我算是较敢讲的这款的吧，就是我的，哦对，哎呀，我都无咧管啊。哎呀，就是。我感觉嘛是因为咱进前迄团人较少，人数较少，所以大家较敢讲。啊，迄是一个较实，就是迄个族群组的人，无超过15个人，所以大家拢足敢讨论的啊，系啊，而且大家拢真熟，啊，共温站有超过一半，所以大家拢敢讲。哦，对啦，啊，毋过我感觉有另外一个原因是。可能因为我都拢先讲啊，就变做因要讲嘛歹势。若是无支持无，毋是共阮赞的话啊。毋过可能听了，因就感觉哦，真正是安尼，因为咱拢是有历史背景去徛的嘛，就是因遮民族的先辈是安那奋斗过来，这真正拢是事实，无法度改变的啊。系啊，因为咱都有读哦。系啊，咱拢是好人，对，咱拢是好人，对，对，系啊。好啦，安尼我感觉即届爱讲安尼，你有满意无？真满意。好，安尼。系啊，所以感觉就是像你头拄讲的，就是大家当加去看册，看增加你。册单内底无共的册，还去学一寡你可能毋捌学过的物件。对。去熟悉无共的社交的圈啊，系啊。对。好，安尼就差不多啊。这集多谢大家收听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国泰民安。再会。水国青，内底落水客，参农民徛同齐，拢来坐，烧酒来奉茶。落水客，请人客，上新起的土地，稻仔青芳过一池，青菜水国青。